与北方面食不同，长江以南人们更喜爱米制糕点。这不是简单作坊能够完成的，工艺精密，品种浩繁，需要精美绝伦的手工和严密的传授体系。糯米酒，精细加工存在于每一个环节。糯米加水研磨，经过处理的糯米粉质地更加均匀细腻。水磨糯米粉与精米粉按不同的比例混合，创造多变的口感。这是制作苏式糕点的基本功。糕点厨师是运用各种兵器的行家。应季而变的馅料取天然色香，夏秋薄荷，冬春玫瑰。中国的厨房，处理米面点心的工种称为白案。精巧的手工是行走白案江湖的根本。收拾蟹发干。厨师作为传统行当，一直以师徒的形式在中国延续。今天，年轻人通过学校教育掌握烹饪基本技能，但要成为真正的厨师，仍需要一位师傅点化。师徒，中国传统伦常中最重要的非血缘关系之一。揉面是最基本的，你的面团就体现了你的力量。继续。吕杰民门下学徒20个，并非人人都能得到真传。阿苗刚满20岁，老家苏北，3年前高中毕业，跟随父母来到苏州。我爸常年在外面嘛，家里面全是我妈做的，就想挣点钱帮家里面分担一下，就不用再花家里面的钱了。像他们说的，女孩子嘛，不用那么努力，然后找个好一点的婆家嫁了，我觉得还是自己挣的钱用的比较踏实。蟹黄烧麦1份，虾肉小笼1份，阳春面，再来一个餐包，拉糕1份。手上面就是一杆秤，这一批拉糕颜色可以了，但是你的厚度还不够，师傅只能领进门，今后还是要靠你自己。离苏州1400公里的深山里，另一种更原始粗犷的食物，可以依稀看到中国糕点的进化历程。日照时间越来越短，采挖蕨根的时候到了。欧洲考古发现表明，最古老的面包是用蕨类植物根中提取的淀粉制作而成。莽山瑶族的先辈也发现了这个秘密，从蕨根中获得原料，制成一种原始的中式糕点——糍粑。邓开封的祖辈游耕游居，被称为过山瑶。过去粮食产量有限，蕨根糍粑是过冬主食。如今制作蕨粑，不仅是对美味的留恋，也是祖辈提醒后代不忘艰难时日。取自山林的各种材料，组成一套奇妙的过滤系统。父亲教会邓开封如何获取大山的馈赠，也告诫他
要敬畏山神。加热、起糊，不断搅拌，直到表面形成凝胶。胶团韧性极强，要驯服它，还得父亲出马。裹上晒干的淀粉，扯成小团儿，就可以直接食用。孩子们更喜欢甜食。芝麻的香气伴着绝巴的甘甜，这就是瑶族人世代繁衍的味觉密码，也是撰写人类味觉记忆史的通用语言。面对严厉的师傅，阿苗每天心惊胆战。好，可以了，拿到3里去吧。反复练习的三角团，终于得到师傅认可。第一次，他的手艺可以上桌。小小的成就感激励着这个女孩。每天收工后，只要有剩余的食材，阿苗就会留下来继续练习。苏式糕点，中国汉族糕点的重要流派，与古典园林一样，是苏州的标志。这座城市的另一面，现代化的世界工厂吸引着700万外来人口，造就了当今中国第2大移民城市。飞速变化的生活中，古老的传奇依然在上演。在白岸江湖行走多年，吕杰明身怀一门绝技。我们苏州的传点必须要有线性，植物的，一般我们加，比如像豆沙、莲蓉啊；动物的，我们加肉类的线性。将带馅儿的糕团制作成惟妙惟肖的动植物造型。从塑造汉字到塑造糕团，象形一直是中国人的独门心传。这种别具一格的糕点，已经不是单纯的食物，而是更高层次的对生活情趣的审美。制作传点，既需要灵巧的手法，更需要先天的悟性。能见识到这门手艺，已经是莫大的奖励。师傅则有另一番用意。为了延续苏式糕点的传奇，他一直在寻找合适的接班人。上有庙堂之高，下有江湖之远，成为一名白岸厨师的路，阿苗才刚刚启程。